由于早晨跟阿拉兄一起玩，伊万变成了一只脏脏熊。好吧，今天我们来手洗脏脏熊吧。谁是最脏的宝宝？好累，不相信。我们把身上。开始洗了，干熊变湿熊，他真的好享受啊！好像睡着了。别走呀，来抓我呀！换个方向又睡着了，洗干净了，冲冲。冲啊，吹着吹着掉下来了啊！吹着吹着掉下来了，你笑死我了。吹好了剪指甲，